最近冬春交替，天气一会冷一会热，很多孩子都感冒了。每天咨询我的宝爸宝妈们也增加很多。像春季很多宝宝容易感冒咳嗽，但很多妈妈们看到宝宝咳嗽啦、感冒啦，第一反应就是送医院打针吃药。其实很多时候宝宝年龄小，抗药性不强，常打针吃药很容易破坏他的体质，使他日后更容易得病。很多来咨询我的爸妈都知道，我一般不喜欢开药，都是给一些方子的。其实孩子的小病用这些方子治疗效果很好，还能去根。今天分享一个孩子咳嗽的方子，因为咳嗽一年到头孩子都会不下10次得这个小疾病，家长们对于咳嗽也是十分不会护理。这个咳嗽的方子我自家宝宝是从小吃到大的，现在工作了，一得咳嗽也是自己煮这个给自己喝，效果很好，大家都可以试试，大人和小孩都可以用。当中医育儿师有20多年了，许多孩子我从小看到大的，到了我现在的年龄也不图实磨，只希望孩子们都能有个健康的身体，活泼的长大。我这有0到12岁孩子常见小病的食疗方，像拉肚子、感冒、咳嗽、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、便秘、吐奶、腹泻、睡厥、踢被子、盗汗、积食、发烧等，材料都是日常常见的，做法也是简单方便，都在我个人的公众号辣妈来育儿里。另外还有些推拿方，像宝宝发烧、积食、鼻炎等，都可以用推拿方加以辅助的。